蔡英文总统下午在全国工业总会理事长许胜雄陪同下出席第71届工业节庆祝大会致辞，首先感谢许胜雄对政府政策的支持，并勉励企业一起合作共创新局。蔡英文总统左一下午在全国工业总会理事长许胜雄右二陪同下出席第71届工业节庆祝大会致辞，首先感谢许胜雄对政府政策的支持，并勉励企业一起合作共创新局。记者苏建中摄影分享。蔡英文总统下午出席第71届工业节庆祝大会致辞，首先感谢工总对政府政策的支持，并勉励企业一起合作共创新局。记者苏建中摄影分享。蔡英文总统下午出席第71届工业节庆祝大会致辞，首先感谢工总对政府政策的支持，并勉励企业一起合作共创新局。记者苏建中摄影分享。